干嘛呢，老公？我刷了一个巧克力牛奶冰糕，比慕斯还好吃。就是冰山熔岩嘛。不一样，这个超简单。准备2颗蛋黄，加35克玉米淀粉，35克零卡糖，500毫升的牛奶，搅拌均匀。再准备100克巧克力，稍微切碎一点。里面还有夹心耶，这个是真香可可味的，你尝尝。浓浓的坚果味儿，外面脆脆的，好好吃。把巧克力加进来，开小火慢慢搅拌融化，熬到这种很浓稠的状态就可以了。模具里刷一点点油，把巧克力糊倒进来，表面抹平整，放进冰箱冷藏4个小时。我们的冰糕已经成型了。哇，好像鸭血，筛上可可粉，好细腻，巧克力味超级浓郁，哇，舌头一抿就化掉了。完全吃不腻，真的太好吃了。网上流传的美味蟹黄堡配方到底好不好吃？今天就让男朋友复刻一下。准备2斤牛里脊，切成小块，放进料理机，把它搅碎，不用搅得太碎。加3圈生抽，3圈料酒，一丢丢蚝油，搅拌均匀，腌制15分钟。黄油烧融化，加入洋葱碎、蒜末，炒香就可以了。加到牛肉馅里，加2颗鸡蛋，3勺全麦粉，顺着一个方向搅拌均匀，抓一团出来，捶打成肉饼儿。为啥要捶打呀？这样肉饼不容易散，而且很有弹性哦。锅里刷点油，下牛肉饼，小火煎到定型，再翻面，每面都煎到283秒，来点盐、黑胡椒调味儿，炒一下汉堡胚。面包、肉饼，接着是番茄酱、芥末酱、双份洋葱、生菜、奶酪、西红柿，最后面包，就这个顺序。风份洋葱马上就来啦！哇，汉堡之大，一口塞不下。哇，太好吃了，太满足了。哇，这些酱搭配在一起真的超级好吃，喜欢吃汉堡的一定要去尝试一下。朋友终于给我安排了秋天的第一顿鸡公煲，太香了，姐妹们！一不小心又炫了3碗米饭。准备1斤鸡腿肉，加入姜片2圈料酒，2圈生抽，1圈老抽，白胡椒粉，抓匀腌制20分钟。起锅烧油，下入鸡肉，炒到鸡肉变色，淋1圈料酒，把鸡肉的水分炒干，关火，拿出可爱的虾锅，这颜色真好看。选择煸炒，冷油下郫县豆瓣酱，火锅底料，把它炒香，加入葱姜蒜，倒入鸡腿，来点老抽调色，倒入开水，选择焖炖，煮开了加入丸子和土豆，盖盖焖煮15分钟。你不盯着它点吗？没事，小熊电砂锅自动炖煮，不用看火也不会溢出来，超级方便。加入蔬菜，灵魂泡面，再焖5分钟，咚咚咚咚。满屋子都是香味儿。哇，太香了！鸡公煲一定要用砂锅做才好吃，蔬菜都吸满了汤汁。真太下饭了。慢点吃，这锅酱会慢。你在干嘛呢，宝？做芝士排骨。我来吧，我来吧。排骨要先焯一下水，冷水下锅，加葱姜、料酒，煮开捞出来，半颗洋葱，小半颗苹果，葱蒜，把它搅成泥，倒出来，加2勺韩式辣酱，1勺蜂蜜，2圈生抽，2勺辣椒粉，1勺零卡糖，一点点香油，开完水稀释一下，搅拌均匀。起锅烧油，把排骨煎一下，煎到2面金黄，淋入酱汁儿，再倒入开水，没过排骨，盖盖焖煮半个小时。焦的呀。煮啊，没事，不影响味道。给它收个汁儿，码到烤盘上来。芝士请就位，开小火把芝士融化。这也太诱人了吧！哇，太香了这个。太绝了，这味道！哇，你把整张芝士都卷了。这酱汁也太香了吧！软烂脱骨。哇，太爽了！你是干嘛的，宝？做韩式炒年糕。我来吧，我来吧。年糕你要先煮一下呀，水开下入年糕条，煮1分钟，捞出来过凉水，调一个酱汁，1大勺韩式辣酱，2勺辣椒粉，2勺零卡糖，加1碗水，搅拌均匀。起锅烧油，下蒜末，炒香，加入洋葱，小配菜，翻炒均匀。调好的酱汁倒进来，把汤汁收浓，再把年糕倒进来。好香啊！撒点白芝麻，咚咚咚咚，满满一大锅，好好吃啊！哇，香香辣辣。外面几10块钱一份，才一点点。哇，要是加点泡面就完美了。怎么还有炸鸡呀？灵魂吐槽。现在是中午12点钟，给女朋友做午饭吧。家里只剩下鸡蛋了，给她做个东北鸡蛋拌饭吧。要用这种可以生吃的无菌蛋，准备3颗就可以了。随便拿一个平底锅，锅里倒点油，油温升高，就可以下鸡蛋了。
三个待一起煎了，煎成糖心了，里头有一点点焦就可以了。盛一碗热腾腾的米饭，这种东北大米拌饭最好吃了。他刚起来，估计吃不了多少，差不多了。再把刚刚煎好的鸡蛋铺上来，调一个好吃的拌饭酱，蒜末、葱花、小米辣，淋上热油，呲啦一下，加2圈生抽，圈醋，一点蚝油，一小零卡糖，再来一点香油，搅拌一下，淋在米饭上，放点他爱的香菜，加点拌饭海苔，咚咚咚咚，鸡蛋拌一拌。这好香啊！尝一口，好好吃啊！好像把鸡蛋拌开了，真是绝了。很香。这酱汁真的很好吃，甜甜的，香香的。当你的女朋友想吃火锅又嫌贵时，一定要在家带她实现一次火锅自由。欢迎光临河里捞，请问这边需要什么锅底呢？这个番茄牛尾锅吧。好嘞，这边饮料橙汁3梅汁，都来一杯吧。饮料可以无限续杯哦。这边上一下锅底，小心烫。咱家的锅底是叮咚大满贯的番茄牛尾锅，牛尾肉肥瘦适中，尝尝。哇，这个番茄汤底酸甜鲜香，牛肉炖的好烂啊！这是你点的虾滑全家福。哇，都是现成的呀！你帮我下吧。好嘞，咱家的创意虾滑都是叮咚大满贯的哦，品质新鲜，可以放心食用哦。这个圆鼓鼓的还爆浆耶！这个是芝士咸蛋黄虾滑，里面有虾仁、芝士和蛋黄，Q弹超好吃。给你调个万能虾滑蘸料，来点灵魂海鲜酱，浇点番茄汤。这个小鳞卷虾滑好神奇啊！里面有大块的虾仁，软软的、弹弹的，吸满了汤汁，完全吃不腻。这边是你的无肉不欢套餐，哇，这么多呀！双酱肥牛、安格斯上脑牛肉，还有古四大刀肥牛，都只要7、8秒就可以吃啦。等于是追着牛啃呀！又嫩又多汁，这种略带粉红色的口感超级好。太香了！你最爱的羊羔卷，肉质好新鲜，每片肉都带着脆骨，奶香奶香的。再来点菌蔬拼盘，蔬菜搭配菌菇，冬日火锅必备。是的，你要多吃点，我吃点肉就好了啊。你在干嘛呢，宝？做南瓜烤蛋。我来吧，我来吧。南瓜不能这么烤呀。它的天灵盖切了，给它挖一个洞。什么要挖洞呀？待会儿好装蛋啊！翘起来，把里面的馕给它挖出来。先把它放进空气炸锅，180度烤10分钟。磕2个鸡蛋，加80毫升的牛奶，2勺零卡糖，把它搅拌均匀。炒好了，拿出来，把鸡蛋液筛进来。行，你这缺斤少两啊，都没满。加点奶吧，好搅和。放进空气炸锅，180度15分钟。好啦，好丑啊！切开来看一下，爆浆啊！再给它烤一会儿。A few moments. 再看一下，更焦了。一刀切了，哇哈，太失败了！你照着网上做的呀，不行啊，都是骗人的。尝尝这个凝固的地方，一点都不甜，再多放点糖就完美了。你是干嘛的宝？做台式卤肉饭。我来吧，我来吧。猪肉不能一起焖呀。冷水下锅，加葱姜、料酒，给它焯个水，煮开了再煮3分钟，捞出来，给它冲个澡。这水好有劲儿。热一点，用气泡水给它冲一冲。把五花肉切成小块，油热下洋葱，炸到酥脆，捞出来。锅中不放油，倒入猪肉，把猪肉的油煸炒出来，倒出来一点，没热量了呀。加入香菇、洋葱酥，倒入小调料，倒入开水，加入鸡蛋，盖盖，搅和40分钟。帮你洗菜啊。我来。青菜要先摘一下，开这个花洒水模式，清洗时水花不会飞溅。这些污渍可以用瀑布水清理，一按就出来了，水流饱满澎湃，冲击力像瀑布一样强。下拉式的设计超级方便，清洗水槽不留死角，而且这款还不会留指纹哦，水渍轻轻一擦就光亮了，比原来的好用多了。好了，盖到米饭上来，好好吃啊，一点都不肥腻。哇，汤这拌饭绝了，吹爆它，家人们！你在干嘛呢，老公？给你做皮蛋馄饨。咦，哪有这么吃的呀？最近很火的，挖一勺皮蛋，再挖一勺肉馅，把它包起来。这是什么包法呀？对折。哇，这么会包的！水开，下入馄饨，调一个汤底，葱花、紫菜、小虾米，一勺盐，白胡椒粉，2圈生抽，1圈醋，一点点香油，浇上馄饨汤。这配方都可以拿去开店了。再把馄饨盛进来，看着就好吃。不好吃咋办？要不再煎个李夏国的饼？这才是你的目的吧？拿出哪个味道？葱油饼、韭菜饼，还有椒盐芝麻饼。都来一张吧。丰收至抵不过人家呀！不用解冻，直接放进平底锅，煎到2面金黄就好了。几分钟搞定，碳水大餐。这葱油饼好香啊！里面好多葱啊，外酥里嫩的，蘸上辣椒酱，又香又辣的，特别有老上海人味。冬天就要吃点热乎乎的饼。这韭菜饼我真的太喜欢了，碳水的快乐。尝尝这馄饨，看着好害怕呀！哎，还不错哎，别让家里面好好吃啊，味道好神奇啊，越吃越好吃啊。
咦，你在干嘛？我刷了一个可乐汉堡焖饭。这不糟蹋粮食吗？相信我，这个超级好吃的一个双层芝士汉堡，把薯条倒进来，番茄酱、麦乐鸡块加进来，倒入冰可乐。你的每一步都在我意料之外。到了这里就差不多了，盖盖50分钟。好啦，人的芝士都融化了，闻着还行，感觉。它搅拌搅拌，这玩意儿就像提前消化了一样。把它捣成碎碎的，盛出来。闻着酸酸的、甜甜的，来大郎。还行啊，让人害怕。哎，你别说，没有想象的那么难吃。我觉得很棒呀，越吃越香，越吃越香。你在干嘛呢吧？我想吃石锅拌饭。我来吧，我来吧。不能用生的大米呀，把胡萝卜切成丝儿，西葫芦也切丝儿，水开加一丢丢盐，一丢丢油，把豆芽焯一下，菠菜、肥牛卷也焯一下，捞出来，油热下胡萝卜，加一丢丢盐，把它炒软，西葫芦也炒软，香菇也炒软，加点细油，加一点点水，盛出来，石锅里刷上油，侧边也刷一刷，煮好的米饭盛进来，加一颗溏心蛋，把蔬菜挨个铺进来。放不下。盖盖，小火焖5分钟，一大勺韩式辣酱，一圈生抽，一点点香油，一勺零卡糖，白芝麻，泡一点雪碧，搅拌均匀，把拌饭酱淋进来，加点海苔碎，哇，底下还有锅巴呀，满满一大碗，赶紧来一大口。哇，这味道也太正宗了吧！看着都有食欲。哇，太耐吃了，又是菜又是饭的，太香了，太好吃了。你在干嘛呢吧？韩式辣炒鸡爪。我来吧，我来吧。鸡爪要先焯一下水啊，冷水下锅，加葱姜、料酒，煮开捞出来，过一遍凉水，这样吃起来就会 QQ 弹弹的。一大勺韩式辣酱，加2圈生抽，1圈老抽，2勺零卡糖，一点点水，搅拌均匀，粉油下蒜末，炒香，把鸡爪倒进来，翻炒均匀，淋入酱汁，炒到均匀上色，好香啊，是不是可以吃了？不行，倒入开水，盖盖焖煮25分钟，先吃点小甜品吧。盖，加入小年糕，再给它煮5分钟，盛出来，咚咚咚咚。先尝一下这个小饭团。好下饭啊！鸡爪果然烂脱骨，我真烂乎啊！暴打外面韩料店。男朋友竟然在家给我做了一个超大号巨无霸肉夹馍，他妈的再也不去外面吃了。我毙了！准备200克面粉，100克温水加2克酵母粉，搅拌均匀，慢慢倒入面粉里，搅拌到没有干粉，然后揉一下，揉成光滑的面团。盖上醒发1个小时，五花肉冷水下锅，加葱姜、料酒，给它焯个水，煮开捞出来，炒一下糖色，等油下冰糖，开小火熬化，熬成枣红色。等它冒泡泡的时候，倒入开水，把猪肉放进来，加入葱姜、大料，家里有啥就放啥，一大圈生抽，一大圈老抽，盖盖，中火焖1个小时。哎，你看我们的面团，把它拿出来，揉光滑，擀成牛舌状，刷一堆堆油，把它对折一下，卷起来，最后把口收一下，按成一张饼儿，擀薄一点。好了，差不多了，锅烧空气，倒入馍馍，盖盖，开小火烙一下，好的，两面黄黄的，差不多了，把它从中间片开。哇，好大呀！看看我们的红烧肉，好香啊！哇，把红烧肉剁一下，边剁边加点肉汁儿，青椒也加进来，把肉加进馍馍里，不塞不下了。再淋点肉汤，太大了！哇，太好吃了这个！你拿着我吃啊！这太香了吧！老毙了，拿去开店啊！你在干嘛呢吧？做奶香玉米棒。我来吧，我来吧。玉米要先处理一下呀，把它的皮扒了，须须也扒干净，冲洗干净，切成2半，放入锅里，加500毫升的牛奶，再加点清水，中大火煮开，沸腾之后加30克零卡糖，9、10，好了，再加20克黄油，有条件的加一点淡奶油，搅拌均匀。要想甜，来点盐。我也不知道，有点像奶酪棒的味道。你这好香啊！是的，盖盖，最小火煮20分钟。好了，好香啊！翻拌一下，关火，再焖半个小时，最后把它穿起来。哇，上面还有奶皮子哎！哇，还不错哎，香香甜甜的。奶香奶香的，这样做比直接煮出来的好吃太多了。哎呀，太好吃了！你在干嘛呢吧？我想吃烤猪蹄。我来吧，我来吧。猪蹄要先卤一下呀，把它的毛烤一烤，冷水下锅，加葱姜、料酒，煮开了捞出来，放进压力锅，放入大料、小料，倒入开水，盖盖，40分钟，好啦。把猪蹄放进空气炸锅，往补水盒里加点水，选择速冷烤模式，180度，15分钟。不用刷油吗？不用，这款炸锅有猛火发热系统，0.2秒即热，高温锁住食材之水，配合3D 水雾锁嫩设计，边烤边补水，烤出来的鲜嫩多汁。时间到，撒上辣椒粉、孜然粉、白芝麻，盖盖，选择脆烤，再烤5分钟。哇，金灿灿的，好诱人啊！好啦，
这也太香了吧！赶紧尝一口。哇，这皮烤的好酥脆啊，里面还是糯叽叽的。哇，太好吃了，又嫩又多汁。What are you doing, baby? I'm doing 削皮萝卜。happy， 萝卜要先切一下呀，先把头尾去了，削一下皮，把它削成薄片。准备一个干净的容器，把萝卜片码进来，挤一挤，加2颗小米辣，10克盐，10克零卡糖，50毫升白醋，200毫升雪碧，再来一点凉白开，盖，放冰箱冷藏2个小时。Hours later， 打开来看一下，没啥变化呀。你想看到有什么变化？不能好吃吗？肯定行。来尝一片小一点的，好呛辣味，怎么形容呢？萝卜。跟我想象的不太一样，感觉还是有一点点生味在里面，但是也还可以，还蛮清爽的。我就吃挺多的。你在干嘛呢，宝？想吃排骨焖饭。我来吧。排骨要先煎一下呀。起锅烧油，下入排骨，焖到两面金黄，加入葱姜，把它炒香，加2圈生抽，2圈老抽，1勺零卡糖，翻炒均匀，倒入开水，盖，小火焖煮15分钟。盖，把煮好的排骨铺在米饭上，淋入汤汁，没过大米就可以了。来点胡萝卜、香菇、玉米，来点绿色，想吃啥放啥。盖，按煮饭煎。later， 好了。哇，这也太香了吧！淋一点香油，撒上葱花，桌拌。哇，哎呀，这米饭油光锃亮的，我的天呐，好好吃啊！妈呀，好香啊！尝一口这个排骨，哇，软烂脱骨，好入味啊！哇，嘎香，太好吃啦！你有一个爱吃麻辣烫的女朋友，一定要给她做一次超级鸳鸯麻辣烫。太香了！锅里加一块火锅底料，倒500毫升的牛奶，再倒1碗清水，另一边也倒入清水，加入葱姜，再加2包好人家鲜番茄汤料，有好多番茄颗粒。小包装真方便，剩下的还能做番茄牛肉、番茄面。好了，等它们煮开，准备1大勺芝麻酱，加1圈生抽，1圈醋，1大勺零卡糖，搅拌均匀，加点温水泄一下，煮好了。好香啊！浓浓的牛油味，番茄汤里加入蔬菜、鱼片、肥牛、大虾，这是你最爱的低脂番茄麻辣烫。天要瘦死。另一边把渣渣捞掉，加入丸子、蔬菜、小泡面，最后淋上灵魂麻酱。哇，口水都要流下来，太香了吧！这也哇，这个番茄汤味道好浓郁啊，酸酸甜甜的，全都吸满了汤汁儿，太香了。还没吃汤都快喝完了，太好喝了，再加1包。真的巨好喝，这个汤底，这个麻辣味的也好好吃啊！我把麻酱真的巨香。你干嘛呢，宝？我想吃干脆面。我来吧。面条先煮熟呀，水开下面条，煮大概3分钟，捞出过凉水，控干水分，装到碗里，加1圈食用油，2圈生抽，1丢丢蚝油，1丢丢盐，2勺零卡糖，孜然粉、辣椒粉，1丢丢五香粉，搅拌均匀。拿锅里铺一张油纸，把面条铺上来，整理一下，剩下的再做一个大的，一次吃个够。放进空气炸锅，180度15分钟。哇，好香啊！再撒点辣椒粉，不要，怎么还有点粘啊？但是这个不粘哎，这个纸不好。建议还是用锡纸。哇，对，就是里面可能稍微有点软，但是外面特别脆。哦，好脆啊，味道还行。要是撒上方便面调料就更好吃。我也挺期待这个大的，真的好好看。哇，好贵哦！哇，这个大的好好吃。哎呀，你在干嘛呢，宝？做榴莲炖鸡。我来吧。榴莲不能这么烤呀，先把榴莲的瓤切下来，切成小块备用。然后能吃吗？有榴莲你不吃？鸡肉冷水下锅，加葱姜、料酒，给它焯个水，煮好捞出来，准备一口砂锅，把鸡肉铺进来，加入姜片、榴莲瓤，加点红枣，倒入大量的开水，盖，小火炖煮40分钟。later， 好啦，哇，好香啊！汤汁已经很浓稠了，加1勺盐调味，再把榴莲肉加进来，继续炖5分钟。调一个酱汁，准备葱姜蒜末，淋上热油，加2圈生抽，1圈醋，1勺零卡糖，搅拌均匀。哇，熟的榴莲好香啊！哇，好香好甜啊，特别好喝，你尝尝。真的，哇，好香啊，甜而不腻的，出其不意，毫无违和感。你看这个小鸡肉，这个汁儿好好吃啊！哇，好好吃啊！这真是我吃过最好吃的鸡汤。你在干嘛呢，老头？我刷了一个饺子的神仙吃法，啥呀？火鸡面饺子。先把火鸡面捣碎，不用捣得太碎。水开下面条，煮软了捞出来，加入火鸡酱，来点小泡菜、火腿丁，搅拌均匀。闻着就辣屁。拿一张饺子皮，把1勺馅儿，好了，给你了。南方饺子的原因吗？感觉这个皮儿好小呀。好了，差不多了吧？够了。锅里刷点油，把饺子码进来，开火，煎到底部焦焦的，泡半碗水，盖，中火焖3分钟。好啦。
好香啊！大火收个汁儿，咚咚咚咚，晶莹剔透的耶，哇，底部好好看呀，吃起来还挺香。特别像韩国的那种泡菜饺子，没那么辣了。爱吃火鸡面又怕辣的姐妹一定要试试。你在干嘛呢吧？我想喝热红酒。我来吧，我来吧。水果要切一下呀。苹果切片，橙子对半切开，一半插上丁香，4、5颗就够了。另一半切成片，留一小块。柠檬对半切开，一半留着，一半切片。把切片的水果放进锅里，加入丁香、肉桂、香叶、八角、一碟香、豆蔻，加10克零卡糖，也可以换成冰糖，挤入橙汁、柠檬汁，倒入一瓶劣质的红酒。待会儿煮到冒泡泡，转小火，全都不要煮开哦，煮个大概15分钟。咚咚咚咚。闻得像红烧肉一样，看着还不错，你先尝尝吧。诶，回味还行哎，就是入口不好喝呗。入口不好喝，哇，入口酸酸甜甜的，没有酒那么涩了。当饮料喝喝还可以哦。你在干嘛呢吧？做肥牛焖饭。我来吧，我来吧。米饭要把它煮熟呀，加入正常水量，盖盖煮饭。肥牛热水下锅，焯一下水，油热下洋葱，把它炒软，倒入肥牛，加入盐、黑胡椒，2圈生抽，表圈了，出1锁零卡糖，再加半碗开水，翻炒均匀，盖盖，小火焖3分钟，饭煮好啦。今天的米饭好香啊，是吧？煮好的肥牛倒上来，中间窝一颗蛋，再按煮饭键焖10分钟，顺便做个小甜品，1颗鸡蛋，加80毫升牛奶，10克零卡糖，搅拌均匀。橙子切开，挖出里面的果肉，把鸡蛋液倒进橙子里，水开上锅，盖盖，蒸10分钟，焖好啦。好香啊！撒上葱花，搅拌一下。好好吃啊！哇，嘎嘎香！米饭颗颗饱满，这肥牛太好吃了，蒸蛋好嫩滑呀，沉香浓郁，这云冠橙酸酸甜甜的，太解腻了。干嘛呢，老公？煎汤圆，汤圆还能煎着吃，嘎嘎好吃。锅里加一勺油，开火，把汤圆和匀，加1小杯水，盖盖，中小火煎4分钟，开盖。变得胖嘟嘟的耶！开大火把它水收干，煎到翻个面，哇！再把下面煎一煎，煎到两面金黄。怎么糊了呀？火太大了。煎好了盛出来，哇，好可爱，像那个香港鸡蛋仔一样。直接调一坨。像煎年糕一样的香啊！感觉比煮的好吃很多，酥酥脆脆的，好香啊！它里面超暖和，哇，好好吃啊！太喜欢这种糯叽叽的东西了。你在干嘛呢吧？学了一个新手艺，啥呀？台州特产鸡蛋麻糍。给我来一个。好嘞，先把肉包蒸上。这个是啥呀？用糯米粉做的麻糍。好像年糕啊！这些东西都可以加吗？可以啊。来2片里脊，1个火腿肠。好嘞，肉煎一下。完了，快要变一了。然后再煎。鸡蛋里放点葱花，1小勺盐，搅拌一下，倒1半鸡蛋液，把它摊开，然后把麻糍放上来。再把剩下的鸡蛋液倒进来，铺上肉，最后全部盖上来，过晕。哇，看着好好吃啊！肉包也蒸好啦，还透着油哎，啥味儿的呀这？个是香辣肉包，还有橄榄菜肉包。不会也是你做的吧？这是1寻1味透油肉包，我囤了好几袋呢，当早餐超级方便，不用解冻，蒸一下就好了。快尝尝。哇，好香啊！这肉超足，肉汁都渗进皮里面了，又香又辣的。哇，这个橄榄菜肉包好好吃啊！哇，太香了，不想就着米饭吃了。哇，好辣丝呀！跟年糕一样，好好吃哦！哎呀，这蛋饼好香啊！我有那种苍蝇小馆的味道。没糯叽叽的，哇，太满足了。你在干嘛呢吧？我想吃上海饭菜。我来吧，我来吧。那个叫上海菜饭呀。把腊肠切成片，放进锅里，腊肉切成小丁儿，铺进来，盖盖煮饭。把青菜切碎一点，锅烧热，来1勺猪油，烧到冒烟，下青菜，调软，关火，炖煮好喽。把青菜倒进来，再给它焖5分钟，加1勺零卡糖提鲜，搅拌一下。咸肉有咸味了，咱就不加盐了。上海人是怎么发明出这玩意儿的？我打算去上海问一下。咚咚咚咚！哇，这玩意看着就好吃。好香啊！哇，腊肉的香，猪油香，太棒了！这个米它每一粒都被油包裹住了。姐妹们一定要去试一试，简单又好吃。你在干嘛呢吧？想吃冰糖炒梨。我来吧，我来吧。梨子要切一下呀，把它冲洗干净，从1/3处切开，中间的核挖出来，挖干净一点，像这样就好了。加2片红枣，来点枸杞，1撮银耳，2颗冰糖，倒入清水。那还不如直接烤。好吃啊！盖上盖子，用锡纸把它包起来，放进空气炸锅，200度烤35分钟。咚咚咚咚。
啥变化呀？包着的，来看一下，哇，这个，特别香，那种烤糖的香味儿。浅尝一口，味道不错，甜而不腻。好贵啊！我吃出一股烤红薯的味儿啊！冬天来一杯这个，那不比奶茶强。网传的泡面神仙吃法到底好不好吃？今天就让男朋友复刻一下。第一款老外发明的网红吃法：碗里打一颗鸡蛋，挤一大坨沙拉酱，加入蒜末，把方便面汤包加进来，搅拌一下。咦，这玩意儿能吃吗？我也不知道。水开下泡面，加入菜包，煮好了直接带汤倒进碗里，迅速搅拌一下。闻着还挺香。第二款章鱼雷泡面，先把番茄切丁儿，水开下番茄，煮烂煮成番茄汤，加一勺老干妈，再加菜包、高汤包。煮1分钟，这汤底好香，浓浓的鸡汤味儿，是吧？先尝一尝老外版的，味道好神奇啊！鸡蛋香味和蒜味都融到汤里面，好吃，这种鸡汤味很加分。你是干嘛的我想吃白菜肥牛卷。我来吧。白菜要先处理一下呀，把它的根部去掉。一片白菜，一片肥牛，再铺一颗白菜，再来一片肥牛，像这样4、5层叠在一起，切大概3、4厘米的宽度，锅里铺一层豆芽，白菜卷放进来，摆成一个圆形，看得快一点。来一点小豆腐，插上几个海鲜菇，调一个酱汁，一大勺韩式辣酱，来一点蒜末，2圈生抽，1勺盐，1勺零卡糖，来一点香油，加点水，搅拌均，把酱汁淋上来，再加1碗水，盖盖，大火煮开。开盖，先尝一口小肥牛，不就是火锅的味道。好吃，这个汤好鲜啊！哇，鲜甜的。这大米饭真的绝了，又软和又好吃。你在干嘛呢？刷到一个手抓饼圣诞树。你这个纸不用撕的吗？哦，不好意思。左边来一刀，右边来一刀，切成箭头的形状。备一点点香菜，铺在手抓饼上。哎呀，再把另外一半盖上来，切成一条一条的，把每一片树枝这样卷起来。好了，差不多了。这在刻啥呀？五角星啊！我以为八爪鱼的。撒上蛋黄液，放进微水炸锅，170度烤15分钟。顺便把鸡翅也烤啦。哇，冰箱有小番茄，要不要一起烤了？这是啥呀？快看看喜不喜欢？好好看，还闪闪的耶，变白。它代表着我想做你的专属许愿星，以后你的愿望都交给我吧。那你有什么愿望？我的愿望已经实现了。啥呀？和你的1日3餐呀。好啦。哇，好黄啊！鸡翅也好啦。哇，好好吃啊！这个里面还很多汁哎。我就拿奥尔良粉腌了一下，尝一尝，好吃吗？我能说出香菜跟手抓饼的味道吗？还行，感觉香菜是灵魂，不加香菜真的不好吃。你在干嘛呢嘛？做芝士热狗棒。我来吧。热狗要把它穿起来呀。先把土豆切片。为啥要土豆呀？可以做个减脂版的。水开上锅，蒸20分钟，蒸好了捣成泥，加点淀粉、盐、黑胡椒，搅拌均，把芝士碎倒出来，放到热水里，隔水融化，丢一坨出来，揉成小团子，把热狗穿起来，再来一坨芝士，用土豆泥把热狗棒包起来，先裹一层淀粉，再裹一层鸡蛋液，最后裹上面包糠，真好看。放进空气炸锅，稍微喷点油，180度烤20分钟。好喽，怎么爆浆了呀？会影响味道。挤上番茄沙拉酱，来点欧芹碎。哇，太 nice 了！这个模一样跟外面的味道。外酥里软的土豆泥特别的香，而且一点都不油腻。这太幸福了。你在干嘛呢嘛？做鸡腿焖饭。我来吧。鸡腿要腌一下呀，先给它去个骨，把最细的地方剪开，从肉比较薄的地方插进去，剪开，然后轻轻一撕，哎，就下来了。哇！在肉比较厚的地方划几刀，加入葱姜，2圈生抽，2圈老抽，1小勺盐，2勺零卡糖，一点点香油，1圈料酒，抓匀腌制半小时以上。把腌好的鸡腿铺在大米上，汤汁也倒进来，加入葱段，泡好的香菇，加水，没过米饭就好了。盖盖，按煮饭键。开盖。哇，好香啊！鸡腿怎么变这么小呀？好水。也太香了吧！哇，好好吃啊！哇，油香的。这鸡腿好入味啊，真简单又好吃。不错的减脂餐。你在做啥呢，老公？你不是没胃口吗？给你做个下饭的。啥呀？炒青椒啊？青椒擂皮蛋，锅里不放油，把青椒煎一下，煎出这种虎皮状，全部煎软，盛出来，稍微剪几刀，加入皮蛋，灵魂大蒜。啥要包保鲜膜啊？不用洗，然后疯狂的给它们捣烂。
很强的皮蛋。哦，藕断丝连的样子。打上白芝麻，淋上热油，1勺盐，1勺零卡糖，2圈生抽，1丢丢醋，再来一点点香油，左拌圈圆，水开蒸一下茄子，蒸10分钟，蒸好了把皮去掉，茄子肉撕到盘里，最后淋上青椒皮蛋酱，乖。不会就吃这个吧？还有猪蹄汤，大补，这个一定得盖着饭吃。好嘞。哇，真的是嘴巴里顿时就有味儿了。哎，你还别说，香香辣辣的，越吃越好吃。这里面的青椒和茄子在皮蛋的包裹下，一整个大升华。小甜花好烂糊呀！入口一句话，真好吃。你在干嘛呢，宝？做红烧牛肉面。我来吧。牛肉要把它炖一下呀。冷水下锅，加葱姜，料酒，给它焯个水。都说牛肉烫个7、8秒就能吃了。你追着牛啃的。煮开了，把血沫撇掉，牛肉捞出备用。等油来1勺郫县豆瓣酱，炒出红油，加入葱姜，再把牛肉倒进来，翻炒均匀，加1圈生抽，2圈老抽，炒至上色，全部转入砂锅，加1小把冰糖，大料，家里有啥就放啥，再把刚才的牛肉汤倒进来，煮开，转小火炖煮1个小时，中途加2颗蛋，吃筋道，好香啊！太香了吧！加1勺盐调味儿。哇，这才叫红烧牛肉面，看不到面了。哦，全是牛肉。哇，汤底好香啊，太好吃了，比方便面的汤底都要好喝。哇，真正的牛肉味，大口吃，太过瘾。